家好，我是韩博。我们今天来讲一讲钢琴演奏中很重要，却在初始学琴阶段很容易被忽视的一种触键，就是连奏。关于连奏的演奏，我想先解释一下一个误区。很多人在初始学琴的时候觉得，只要不是跳音或者断奏，那么我弹的就是连奏。其实这个是不对的，不跳不代表着弹的就是连的。连奏不仅是一种触键，还是一种情绪和情感的表达。连奏代表着每一粒声音都带着珍珠般的柔和光泽，它和带有颗粒感的非断奏是不一样的。比如说，这个是连奏，然后这个呢是非断奏。我总结了几个如何弹连奏的重点，但是在此之前，我想说，弹好连奏最重要的基础是耳朵对连奏声音的判断。因为连奏不像我们之前讲过的一些技术，只要客观的手上的技术重点做到位了，效果就8、9不离10了。连奏这种对音色、触键要求极其细腻，并且在不同钢琴上演奏方法会稍微略有差别的演奏技术，只有自己在听觉上对连奏演奏出来的声音有着清晰的认知，才能分辨出自己弹的连奏是不是对的和好的。第一步是要来找2个手指间有些粘住的感觉。连奏的演奏秘诀就是2个音之间会有若有若无的重叠。如果一开始找不到这个重叠的感觉，就把整个动作放慢和分解开来看。我们用2指和3指来做示范，我会用左手来做示范，这样比较清晰啊。好，这个分解步骤分3步：2指下，3指下，2指上。稍微快一点就是再快一点，元素。第2点呢是手背不要死板，音是上行的时候，手背可以稍微的向右倾斜；下行的时候呢，手背可以稍微的向左倾斜。第3点是手腕的位置，如果不是跨度非常大的连奏，尽量不要把手腕架得太高啊。把手腕放得低一点，直到句子完了再起来，像在空中画了一个 U 字形，这样子的。我们用左手来示范，就是这样子的一个 U 字形。第4点呢是指法，其实这个比较好理解啊，就是你要弹连奏的话，这2个音肯定不能用同一个手指弹，就好像我们走路的时候左右左右，如果想要比较平稳连贯的走路的话，就不能老用左脚这么单脚跳着走，或者是通过转指，或者是在同一个音上面换不同的手指，这些不同的方法来避免一个手指头弹2个音。第5点是音乐上面的一个小诀窍，就是如果想让一句里面的音听起来是连奏，那这个小诀窍就是这个句子要有起伏。比如说一句话有高低起伏了，我们就自然而然会觉得这是一句话，而不是几个不相关联的音符。我们说话也是这样子的啊。比如说，如果我说如何弹连奏和如何弹连奏，前面那种说法听起来就会更连一些。我们通过这种方法呢，把句子拉长，句子长了，连奏的效果自然而然就会好一些。我们用一首柴可夫斯基的曲子来做示范。首先是有高低起伏的。然后是没有高低起伏的。
那么这些就是这期要分享的所有内容啦，有任何其他问题都欢迎给我留言，拜拜。